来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吃点不一样的啊！你们看这像什么棒骨？乍一看像猪棒骨，再看还像猪棒骨，其实它就是猪棒骨。来点灵魂小料汁啊，交给。哎呦我去，太有食欲了！哎呀，无敌了，太香了！哎呦，猪骨髓特别香，觉得不够辣啊，咱们再来点这个古特拉克酱，我们这一盒就够用了。哎呦我去！哎呦，更带劲了啊！哎呀，那个味一下就上来了，麻麻辣辣的。哎呦，西坡来了这根，今儿买的这个是小猪的棒骨啊，没有上次的长。但是小肉特别嫩了。超级无敌美味。哟呵。这棒骨是剁的，不是个巨辣的，所以说这里边有小骨头渣。哇，上头了！哇！哎
哎呦哇！